2000万农村光棍已成中国社会一大风险。据湖南省平江县公安局9月1日警情通报，该县大洲乡8月31日晚发生一起凶杀案，一名40多岁的女性在家中被人砍杀。笔者通过一些渠道调查，了解到凶手为一光棍，长期与被害者通奸，在8月31日傍晚因分手与财务纠纷未达成一致意见，遂持菜刀砍杀被害者30余刀。上述案例并非孤立。笔者2011年在河北省秦皇岛市某村做调查时了解到，该村有2起已婚妇女与光棍通奸而引发的奸杀和灭门惨案，两案因性质恶劣震惊河北。就以上述大洲乡为例，8月中旬，笔者到该乡某村调查时发现，一个1000人左右的村子，30岁以上的光棍有71人。上述案件的嫌疑人就是笔者调查的邻村村民。该村光棍数量同样巨大，有数据统计，目前我国农村30岁以上男性光棍数量大约在2000万以上。更令人忧心的是，根据我们的调查，当前农村光棍的主体已逐渐从原来的60后和70转向80后。1980年到1989年出生的光棍数量占30岁以上全部光棍数量的比例超过60%，而1990年到1994年间出生的大龄未婚青年还在源源不断补充进入光棍行列。与之前不同，1980年以后出生的农村光棍除部分留在农村外，实际上更多都进城了。农村光棍所引发的社会风险将来不会止于农村。从历史角度看，光棍问题可能带来潜在的社会风险。例如，在清朝一些地方的流民暴动事件中，光棍的比例就比较高。据中国社科院人口与劳动研究所研究员王跃升先生的研究，公元1781年到1791年，清乾隆年间，当时的光棍问题虽未冲击政治秩序，但涉性诱发的命案中，除有29.93%、170例婚姻状况不详外，余者中已婚者占比为18.31%、104例未婚者占比51.76%、294例未婚者中5岁以上的所谓可能晚婚或不婚的男性共有235例，占整个未婚者的比例高达79.94%。我们需要重视和正视光棍问题及其可能引发的社会风险，当务之急是对可能造成社会风险的光棍进行统计、掌控、排查可能存在的隐患，积极寻求策略有步骤的多方施策，逐步化解这一社会问题。